大家，我终于剪完了，这一周时长18分19秒。我以为我的黑眼圈会很重，但好像还好。先用一下我的美丽贵妇赫莲娜。Monster。因为你就坐在对面，初次见面。Hello， 大家早上好，现在是几点钟？现在是12点多吧。然后现在要出发去拍日纪念啦，这是今天的妆。最近感觉妆容变化是不一样，看了很多各种什么美妆博主，买了很多新的小化妆品，就在眼睛上面做出了一些的调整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出来？对，感觉最近这里轮廓深了很多。然后最近都是用那种，没打晕，画的太着急了。今天也是喝英美的一天。Hello， 大家，现在要看到了。你就在我对面，你样子好漂亮，像夏天的月满。风吹过秋千的夜晚，星星为什么也在闪？太过有趣，和你上演偶像剧。我假装。Hello， 大家，现在已经结束了，真的非常的疲惫，就是累。夏天的风吹进车里，你上车我去哪里？我装作没听见你问题，但是今天这个词很应景。你心要我听的，请你眼睛确定着。Hello， 大家，这是我今天的造型，原来中心还升起来了，早上真的懵掉了，我订咖啡，我以为我订回了中心，我没有想到我订去了剧场。现在我要掐人中了，怎么会这个样子？太搞笑了吧！所以我打算现在回房间搞点咖啡喝，可是这为什么没有矿泉水卖？拍立得富翁，噔噔。家人们卖拍立得了啊，应有尽有，应有尽有。我在楼下见面，和你一起漫步，向原地向我打招呼，抱拳像个江湖少年。时间真的过得快，怎么又快要分开？好像明天会要到来，管他是今后或早白。你会不会和我一样期待下次见面我会告白，告白方式选择广播站台，就站在你的宿舍门外。Yeah, I drink, you hate, I got you mad. Yeah, we break the day, I miss, I lose. 那是一个不炎热的夏天，因为你就坐在对面，初次见面。哇，大家快看，有没有看到好多星星？真不错。此刻的夜晚真的很漂亮，今天都没怎么拍 vlog。下班了，莫酸奶，我等到了它，我可以喝一口，好开心。Hello， 大家，这是我今天的穿搭，长这个样子的。但是今天我发现还蛮热的，就没有很那啥。我现在正在一个摄影棚里面拍东西。今天早上去了宝山，回了嘉兴路，来了闵行，不用回宝山了，因为年会已经结束了。耶，给大家看看，辛苦了啊，营业不容易啊，不少。穿着 Ape 的裙子，辛苦了。Hello， 大家，我正在瞎晃当中。看，这是我的女儿的袋子。今天人也不多吧？多吗？不多，也还好，可能是周中吧。我打算去看看这个，
它这个兔子好可爱啊！大家看看，哦，好可爱啊！这是我家布包摆件。Everywhere that I go, children are crying, soldiers are dying. Some people don't have a home, but I know there's sunshine beyond that rain. I know there's good times beyond that pain. 嗨，大家，这真是非常神奇的体验。弄到一半突火灾，警报器响，然后我就一个人疯狂的奔跑。今日叫做一整个大保暖，感觉跟这顶帽子是不是非常非常搭？ nice， 就这样，这样好像不好看。Hello， 大家，今天要做一个南瓜饼。因为我的 vlog 不是这周很多东西都发不了嘛，说那个一日心愿干嘛你们也不知道，去拍生写的东西就是各方面吧都不太能发，所以就没有办法。先把这个苹果切开，要那种去皮的形式。我好好奇，我这次能不能切成一条连着的？哎呀，它自动会断开哎，不是我不想连着，是它自己会断。那这个苹果太脆了。 好，这里必须得断，我觉得已经很厉害了。有一点可惜，就是它这儿断开了，它肯定不是自愿断开的。你说你是不是自愿断开？不是，我不是自愿断开。我们要把它切的小小一颗，切太大的话影响口感。我刚刚真的好难，我的那个相机它没电了，换得上我的备用电池，但我的备用电池其实是正版的，但不知道为什么插上去，他说这个东西你买的是假货。我想说你给我配的原装电池怎么可能是个假货呢？这不自己在搞笑吗？但是就一直弄了巨久都还没有弄好，就可能是接触的一些问题吧，整的我有点烦了。感觉今天做这个派，我跟你说开局非常的不顺利。我本来今天这个东西它很快就能到，外卖员送错了，然后不知道把它送到哪儿去了，莫名其妙的就等了巨久。没事，万事开头难嘛。知道这个的教程怎么做，主要是我也没怎么放糖啊，所以就成这样子了。看到它有点冒泡泡之后，倒进去，保软，差不多香了的时候就可以加入肉桂粉，倒2克，我喜欢吃很多，我觉得倒多一点肉桂粉猛吃，停卡它。因为苹果本身就自带甜味了，我觉得就不用那么多。想以你们为视角，现在把这个开关打开，归零10克的淀粉。哦，刚刚好20，要把它搅，再把淀粉水放，偷吃。这个已经做好了。30克的软化黄油，29哦，30了，家人们，糖粉放8克。需要一个鸡蛋，这个蛋黄放进去，60克的面粉。用完的东西都会这样子用密封塑好，因为我很怕干净的东西会飞进去。60克，59、60，我天哪，我是什么神人吧？现在我们就要把它们都搂埋一踩，合并 ，mix。黄油最好一定要用软化好的。就搓，可以送进冰箱，放在冷冻里面。最好就是开热水泡一下。换一个容器啊，咱们就是要体现它的那个高级。我们需要60克的这种原粒纯麦片，我就不露牌子了。OK， 一根香蕉进去，最好可以用软烂一点的香蕉。哇哦，专业香蕉剪切大师，有没有一种印度街头的感觉？把油打在公屏上，吼！哎呀，这个有点厚了啊，就是一整个大融合的时间，搓烂。没有想到今天我的2台相机的电池都已经给我用满了，我真的会栓 Q。就是这样子啦，现在开始装盘，来刷油工作，倒一点，不会粘。然后拿这个，我要把它粉刷得更漂亮。刷完这个刷那个，然后我们就把这个燕麦倒进去。
掉。完大概就是长这个样子，丢进去。哎呀，单手好难操作，等我一下。哦 ，so beautiful，yeah。OK， 现在这个要拿出来了，完美。买的一些枫叶的，给大家看看，就是你这样子摁，然后呢搓平，这样子弄出来就非常的漂亮。你干就可以把它做成这种，拿来吃了。我们家的菜狗发芽了。没想到化着化妆没有看时间，它就烤糊了。弄完之后，现在出门的点刚好卡上那个人家下班的高峰期巨堵，加上星期五下雨了，更堵。所以我今天的穿搭，因为今天是那个国风公演，所以呢我就带了好多乱七八糟的道具，也不知道用不用得上，反正先带着吧。Hello， 大家，今天是国风的倒数，非常的开心。可能是倒数穿这套衣服，应该是最后一次穿了吧。对，今日妆容。Hello， 今天回来之后直播了，拍了很多照片，录了一个抖音，准备卸妆。我今天古风公演确实有被累到，可能是自己身体也没有很好吧，跳完临冰的时候整个人没站稳，差点摔下去了。这里是这样子的，姐姐弄了一撮在这上边，感觉上好像还行，没有想象当中拍出来这么的不好看吧。今天蛮难过的一件事情就是跳重力的时候没有跳好，这我有点难受了。加上今天刚好第一天来，各种各样吧。古风公演完美完结，撒花，晚安了大家，明天就是终极任务公演了 ，Good night。